怎么样，是不是嫉妒我的心脏型呀？<笑>你们都看傻了吧？没见过我这么帅吧？嗯，脸皮真厚。好了，人到齐了，我们上缆车吧。哦，这缆车只有两人的座位耶。嗯，嘿嘿嘿，小龙和鸡丁啊，你们两个先上吧。我胸大肌，心胸宽广。 才不会跟你们抢呢！哼，是不是觉得我特伟大呀？啊！缆车来了，小龙、鸡丁，你们先上吧，要注意安全哟。总觉得师傅怪怪的。但愿这次滑雪比赛不要出什么状况才好。 小龙和鸡丁走远了，其实我早就找到一条捷径，只要我到了山顶，我就能从捷径下山去那个小木屋。到时候小龙和鸡丁一定想不到我会赢。哦，师傅，你这么快就到了呀？我真不会是师傅呀！滑稽学来这么快，不要迷恋哥，哥只是个传说。 缆车来了，终于只剩下胸大肌一个了。胸大肌看起来又胖了，鸡还是肥点好啊。看来肉多还是有用的。<笑>笨蛋，像我们这种反派角色，还是要瘦点才有味道。 就知道说自己好，胸大肌上缆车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啊！胖乎乎，我们快跟上！可恶！看着胸大肌就在前面，却抓不到，真憋气！<笑>放心吧，我早就有准备了。 你看，用这个把它调过来就是了。小高高，你真聪明！<笑>回答正确加10分。<笑>终于可以吃到小鸡了。笨蛋，小点声！你想让胸大鸡听到吗？对不起。蹦哒哒，蹦哒哒，哦，来了，胸大鸡。<笑>看你这次往哪儿跑？尝尝我百发百中、伸缩自如的鱼竿的厉害。 瞄准，发射！抓住了，抓住了！<笑>啊，居然只掉到个帽子，可恶！怎么突然感觉头顶凉飕飕的？哼，再来一次！小高高，加油！瞄准，发射！这次一定能够成功的！ 眼镜，眼镜去哪儿了？去哪儿了？咦，黄鼠狼！糟糕！怎么我这么倒霉呀？遇到这两个坏蛋！瘦高高被发现了！哼，被发现又怎么样了？胸大肌根本就没地儿躲，当我瘦高高的活靶子吧！救命！
a tuba! For sure! 我也不是那么好惹的，送你们个礼物。动手了！两个大笨蛋！牛牛弟弟，快来救我呀！ <笑>你让我找找。笨蛋，什么枪法呀？一枪都没中。哼！我想到一个好办法了，我们从钢丝上面走过去，居高临下，一定能抓到小鸡。 哥，我怕笨蛋，熊大鸡就在前面，我们怎么可以退缩呢？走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熊大鸡，你就成为我们的盘中餐吧！我该怎么办呢？ 机会，熊大鸡，这回你别想跑掉了。我豁出去了！跑不过，抓紧了！不行了，我要抓不住。 没到啊！放心吧，他不是说一会儿肯定赶上来吗？他说会赢我们俩的。嗯，青春的时间不能浪费。吉丁，我们出发吧。 嗯，我没事，太好了。嗯，这是哪儿啊？山顶。哎，我到山顶了！啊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哇！<笑>
熊大鸡，你跑不了啦！有路，救命啊！哪里跑？快快站起望远镜，看着可别眨眼睛，热气就轰隆隆加马力，这是最冒险的party。手忙地抓住一道霹雳，不管是在夏威夷或南极，我在哪里就有冒险 party。 深呼吸，躲开陷阱，一起踩着绿豆在火山滑冰，悄悄地靠近你，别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肚子里。